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农村的细哥，今天给大家分享一对有源12寸的有源音箱，这个12寸的哈，它带有这个调音台的，带无线话筒的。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下，看一下这个5台音箱有源的哈，12寸低音的一个有源音响，它这个是插电的哈，带有一对无线话筒，调频的无线话筒。然后看一下它这个面板有什么功能，它这个是带了7路均衡调节，高中低音都有，还有这个可以插 U 盘，可以插这个 U 盘、SD 卡，还有蓝牙。这个音响的功能有话筒优先、高音低音、主音量，还有这个输入选择USB 的 U 盘跟那个音乐输入DVD， 还有这个伴唱。EQ 音效调节，上一期下一期播放暂停重复，这个还有输入蓝牙选择，这里就是可以插两路话筒，还有1路吉他输入，吉他的声音大小、话筒的声音大小、高音低音、混响延时都可以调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后面它这个来看一下后面它这个功放板这里就是音频输入在这里还有卡龙头的这个接副音箱，这个电源开关在这里看一下副音箱，专业5台有源音箱，然后看一下这里可以放2只无线话筒，非常方便。我们来试听一下这个效果。月光照亮了前方，心上人的方向。夜太孤单，我太过思念，思绪来手万千，只羡鸳鸯不羡仙。雪花一片一片，片片为婚宴，融化了春天，还会能归的夜。漫漫长夜，夜漫长，没有你在身旁，我夜惆怅。月儿高高挂，洒落白月光，照亮了前方，心上人的方向。夜太孤单，我太过思念，思绪来手万千，只羡鸳鸯不羡仙。雪花一片一片，片片为婚宴，融化了春天，还会难归的夜。好了，朋友们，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这个12寸的有源音响下期再见，拜拜。